想知道娱乐圈的最新消息吗？想了解明星们的八卦新闻吗？想聆听最新鲜的流行歌曲吗？敬请每日关注娱乐秀。俗话说，吃饭吃到八分饱，说话也不要太绝对，做事更是要留有余地，凡事都不要太饱满，这样你的人生才圆满。欢迎来到今天的 AM1450 美国中文电台，我是肖芳，欢迎收听一下娱乐秀。俗话说，找对象也是他五全五美，你五全五美，然后凑成一个十全十美，哇，人生多圆满啊。欢迎来到今天的娱乐秀节目，就在每天下午 AM1450 美国中文电台，我是主持人肖芳。今天先来看到一些明星的最近的释放哦 ，Angelababy 最新的一组写真照片，黑色的露肩的背心搭配工装裤哦，高马尾长卷发，飘逸感十足。虞书欣的活动造型图哦，打扮非常漂亮，水绿色的亮片抹胸裙露出香肩，美腿也是纤细修长，身材还挺火辣的。演员景甜晒出的是一组六月的随拍，穿着白衬衫，戴着墨镜，对镜撩发，好迷人哦，就比较随意的那种吧。另外，最近何超星现身清华附小，给一些同学好像在上环境科学课，什么我看到黑板上有写着，那你觉得什么是影响环境变糟糕的、变污染的原因呢？什么？然后他晒照自称小何老师第一次上讲台喽。照片中何超星穿着白色 T 恤搭配牛仔裤，显得青春简约。哎，得回到校园就是很有那种校园风的感觉啊。还有最近有网友晒照称在健身房里遇到了何润东，哇，红色背心啊，还晒出和朋友的聊天截图，说希望啊像何润东一样到了这个年纪50岁了还在健身呢。结果网友调侃他说，哎，老兄，何润东今年才47耶，你搞什么啊。哎，太搞笑了哈！接下来我们来看几组明星家庭的生活。6月7号，演员孙俪在社交平台分享了一张全家福，庆祝她和邓超结婚12周年纪念日。文字很长，但是也很温馨。孙俪提到了几个非常重要的纪念日，说不用提醒也会记住，比如2010年2月8号是她和邓超领结婚证的日子，那一天也是邓超的生日。2011年6月7号是他们举办婚礼的日子，2011年11月12号是儿子等等的生日，2014年5月3号是小花妹妹的生日。哎呀，全家的重点的日子都记得分分清楚哈。孙俪还分享了一家四口在一起的点点滴滴，好像一起吃零食、看邓超的节目《五哈》啊，爸爸陪哥哥打球，妈妈陪妹妹写字啊。看似不起眼的生活瞬间却无比珍贵。孙俪还提到邓超说，刚刚认识他的时候他感觉他就像一块冰块，这一定是原生家庭造成的。的确，孙俪因为父母从小离异，一度排斥婚姻，甚至认为自己会成为不婚主义者，对婚姻完全没有向往。好在孙俪后来遇到了邓超，邓超性格活泼，给他带来很多快乐，而儿女们也都可爱懂事，孙俪陪伴着他们成长，也体验了自己不曾体验的童年。所以如今孙俪在庆祝和邓超的结婚12周年之际，相信这一家四口也会一直幸福下去。昨天台湾媒体也报道了林志玲庆祝她结婚4周年才4年，但是最近在接受访问时也分享了和家人的一些幸福时光，说
最近孩子开始进入爱模仿要说话的阶段了，但是目前的说话多为中文和日文穿插，而且还说中文小小领先哦。爸爸说也要一起学中文了，这样才可以听懂小宝贝说的话。而当妈妈之后呢，林志玲也表示要多多的散发妈妈正能量的一面，就是一家子当中妈妈的情绪真的是很重要，所以这对她来说也是很重要的任务。她说我常会提醒自己，也要分享给所有妈妈，你一定要做一个快乐的妈妈，这样才会有一个快乐的小宝贝，然后我再延伸一下，这样才会有一个快乐的家庭。而无独有偶，林志玲的老公 Akira 最近也在采访中聊起了家庭，坦言结婚生子是他人生中很重要的一个转折点，回到家里化身大厨煮爱心料理给家人，帮小朋友洗澡也是他的育儿拿手事，所以现阶段的人生排序家庭绝对是摆在首位的。还有想当初林志玲曾经经历过、要孩子的一些艰辛的过程，所以那作为老公他也强调，女生真的很伟大，能孕育生命真的是很值得尊敬的事，天底下所有的母亲生下小孩这件事都是身为男生的我们做不到的，所以我们真的没有理由去、忤逆和背叛他们。哇，难得他能从内心这么来认为啊。不过呢，最近李健曾经的一段采访又再度曝光，就是有被问到说你不要孩子，就是到目前为止他们还是丁克家庭啊，结婚很久了，问是不是因为你迷恋青春拒绝成人世界呢？李健很直白的回应说啊，跟那个没关系，我觉得没有必要延续自己的基因啊，没什么了不起的，也不是什么濒临灭绝的物种，没必要延续自己。我只能说对于结婚生子家庭的这种观念哈，真的是很私人化的事情，所以你怎么想就按照你自己的去做就好了。娱乐秀继续秀一秀综艺节目哈，伴随着明天会更好的群星大合唱，芒果的综音综生生不息宝岛季圆满收官。上次我在节目当中生不出来了，深入人心，身临其境，好像这些都有节目，这个叫生生不息。年度唱片的16首金曲也正式诞生，6大奖项各归其主，皆大欢喜的结局，有喜悦，有泪水，也有不舍。那英队不负众望，拿下了荣耀战队终极大奖，马嘉祺获得最佳新人奖，身骑白马，寂寞的恋人呐、美好的事可不可以发生在我身上，这3首歌成为最佳独唱金曲奖，张信哲和那英获得特别贡献奖。那作为节目的忠实粉丝，我们都熟悉的乐评人丁太升的点评视频也同样如约而至了，在这一次的点评中他也打开心扉说了一些真心话，当然同样对歌手张杰的毒舌点评也同样没缺席，各位可以去听听他说了什么哈。而丁太升也直言，生生不息宝岛季是自己做短视频以来评价的第一档综艺节目，所以说呢，蹭了人家那么多流量，现在节目播完了啊，肯定得跟节目组说一声谢谢，感谢芒果 TV 出了这么一档有音乐、有情怀、有槽点、有乐子的综艺节目啊！不得不说，做综艺还是看芒果哈。但是你看，今天是6月7号，2023年这一小半已经过去了。暑期档似乎又在点燃综艺的这种希望，因为几乎每一个火爆的综艺款都是在夏天诞生的啊。那这个夏天，各个平台都会用他们的大制作掀起夏日热浪，好像爱奇艺的《乐队的夏天3》时隔3年归来啊，积蓄了不少的市场情绪。
而腾讯视频的舞台2023，还有优酷的巨好听的歌，浙江卫视的中国好声音2023，都会与之正面碰撞，可谓针尖对麦芒啊。舞台2023和巨好听的歌都是今年新鲜出炉的音综，前者是腾讯视频的内娱舞台型竞演节目，目前正在录制的节目已经敲定了周深、王嘉尔等一些话题艺人，而后者巨好听的歌，剧呢是电视剧的那个剧哈、哦，这是内娱的首档 OST 音综，就是影视剧歌曲这个双 IP 叠 buff 的玩法，哎，还蛮新鲜的，而且很快你就可以看到了，因为6月8号这个周末就开播了。据说请到了罗大佑、古巨基、薛之谦、毛不易，这也算是音综里很有想法，也是很豪华的一个选角了。据了解，在首轮公演的舞台上，罗大佑会自弹自唱那首《追梦人》，和不同年代的听众一起踏遍江湖，掀起金庸武侠世界的回忆浪潮。好了，在此之前，我们就先休息一下，听到凤飞飞带来的这首《追梦人》。让青春吹动了你的长发，让它牵引你的梦，不知不觉这城市的历史已汲取了你的笑容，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春雨不眠隔夜的你曾空独眠的日子，让青春娇艳的花朵绽开了深藏的红颜，飞去飞来的满天的飞絮是幻想你的笑脸，秋来春去红尘中谁在宿命里安排，冰雪不语寒夜的你那难隐藏的光彩，看我看一眼把莫让红颜守空枕，青春无悔不死永远的爱人，让流浪的足迹在荒漠里写下永久的回忆，飘去飘来的笔迹是深藏的激情你的心语，前尘后世轮回中谁在声音里徘徊，痴情笑我凡俗的人世终难解的关怀，让青春吹动了你的长发，让它牵引你的梦，不知不觉这城市的历史已汲取了你的笑容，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春雨不眠隔夜的你曾空独眠的日子，春雨不眠隔夜的你曾空独眠的日子，
八卦天天有，娱乐天天秀，圈里的事情道不完，圈外的人们听不够，欢迎收听娱乐秀。Hello， 继续回来娱乐秀，就在每天下午五点的美国中文电台娱乐继续秀。我们刚才听到一首老歌，凤飞飞的《追梦人》。如果想听罗大佑自弹自唱这首歌，那就可以去追一下这个综艺啊，巨好听的歌。好啦，继续回来关注影视方面的消息。我们来看到这种七月份马上又会上映的两部片子哈。这一部新片由尼古拉斯凯奇和乔尔金纳曼所主演的惊悚片《同情恶魔》发布了正式预告片，即将于7月28号在北美上映。尼古拉斯凯奇在这部作品当中颠覆了形象哦，染了一头红发，有点搞笑我觉得，然后再用手枪劫持了乔尔金纳曼之后呢，两人开启了一段奇妙的旅程。为了掩盖劫持的行为，两人在加油站啊、快餐店等一些地方遇到陌生人的时候，就不得不装作是若无其事。结果有一位看出破绽的警察就惨遭凯奇的杀害。而在电影里，凯奇开枪纵火杀人似乎无恶不作，角色动机的合理解释会勾起不少影迷的兴趣。为什么呢？倒是另外一部片子就是我们熟悉的奥本海默，最近他这又发布了一张全新的剧照。在照片中，本·萨福迪所饰演的科学家爱德华·泰勒正戴着墨镜迎接核爆炸的到来，他脸上涂满了保护剂，而他的表情也充满了惊讶之感。爱德华·泰勒是美国著名理论物理学家，生于匈牙利，长期任教于加利福尼亚大学伯克利分校、芝加哥大学等高校。1930年代他移居美国，参与了研究原子弹的曼哈顿计划，因为其后续的贡献被称为氢弹之父。但是在这部电影《奥本海默》当中，克里斯托弗·诺兰导演的，从头到尾都没有特效，也没有战争什么血腥的场面，所有的一切只有一个人的煎熬以及对于科学武器的担忧。另外就是本片拥有一个璀璨的演员班底，几乎所有的脸孔你都应该很熟悉。按照计划，本片将于7月21号在北美上映。另外一部热门动作片系列作品就是来自《敢死队4》，也发布了全新海报，主体是一个骷髅的侧脸，然后上面插满了各种各样的匕首和枪械，在暗黑的背景下显得非常醒目。很显然，这是一部诉诸于强烈暴力的影片。此前影片的主演史泰龙在接受采访时就说，无奈的分级调整让更多的家庭来看这部电影就是一个严重的预计错误。史泰龙所拍摄的《敢死队》是这位动作演员步入暮年之时的又一代表作，片中几乎囊括了现今好莱坞所有著名的动作演员。但是随着演员加入越来越多，然后就这个敢死队的队伍就显得越来越臃肿，所以史泰龙说会在未来的影片中让几个队友牺牲，他说通常在一部电影中很难让人相信会死掉几个正面的角色，但是，主要角色的死亡也会让观众心情不爽，所以一直没有做这个决定。但是这些事情都要在《敢死队4》当中得到改写了。你得往前发展嘛，好人永远是打不死的。这样前作的主演杰森·斯坦森、史泰龙、杜夫·隆格尔、兰迪·库卓都将回归，还有 50 Cent，梅根·福克斯、托尼·贾、安迪·加西亚等都有新加盟。圣诞·斯坦森将是这一部的男主，福克斯是女主。按照计划，本片将于9月22号上映。明星八卦、音乐、电影，每天丰富的娱乐资讯尽在娱乐秀节目。感谢各位今天的关注和收听，我是秀芳，明天 see you， 拜拜。